陆慈猛地睁开眼，耳边传来妻子哀求的声音，求他给大姐拉帮套。他反手扇了自己一个响亮的耳光，随即痛哭起来。前世的今天，他没有答应妻子的哀求，反而为了50斤棒子面，把大姐让给了另一个光棍汉。大姐受尽屈辱，最后在一个风雪夜跳了井。怀孕的妻子悲伤之下流产，最终郁郁而终。如今人生的选择路口又摆在了面前。陆慈撑起身，眼里冒火又藏着悔恨，手指划过妻子林婉秋消瘦冰凉的脸颊。他告诉林婉秋，大姐的事他管，以他来证，以后这个家有他撑着。林婉秋呆住了，张大嘴看着眼前的男人，不敢相信这还是那个窝里横的丈夫。他想说家里实在困难，却被陆慈一口打断。陆慈目光落在墙上那把落满灰的老猎枪上，那是爹留下的，有重生的阅历，要是还让老婆孩子饿肚子，不如一头撞死。他转身攥住林婉秋冰凉的手，让她把泪擦干去烧水，等水烧开的时候他就回来了。林婉秋被那眼神看得心里发慌，端着个豁口盆去外屋烧水，风香呼哧响着，陆慈脸上的硬气沉了下来。刚才那番话是为了稳住媳妇，日子怎么过还得看师弟。他强撑着下地，脚钻进鹿脚趾的千层底，凉气直冲天灵盖。屋里窗户纸破着大洞，墙皮掉渣，揭开米缸一看，别说米，连个米虫都没有。墙角耗子洞结着蜘蛛网，耗子比人精，早搬走了。他在破棉袄里掏了半天，左兜通趁苦，右兜摸出一把钱，一张大团结加上零钱，一共26块8毛。1979年这钱不算少，可没票、粮票、肉票啥都没有。供销社不搭理你，去黑市换高价粮也就够喝2天稀粥，更别提救大姐。这钱不能动，要想翻身得靠活路。就在这时，陆慈脑袋一沉，意识陷入一团灰雾之中。灰雾散开，竟是一个4合院，正房3间，青砖铺地，院中一口大缸，旁边还有口挂红绳的井。他意念一动，走到井边，水清得像镜子，铁桶提上来半桶，喝了一口，又凉又甜。水一下肚，热流散向四肢，原本虚飘的身体瞬间有了劲，眼睛都亮了。灵泉水绝对能强身健体。院外篱笆外头是黑的流油的土地，估摸有7、8亩。这黑土要是种庄稼，肯定疯长。陆慈睁眼盯着桌上的破碗，心里喊了声收，碗消失了，落在空间水缸盖上，再喊取，碗又回到手心，随身仓库，成了。更惊人的是，他在空间折腾了10来分钟，外头林婉秋拉风箱的节奏都没变，试了几次得出结论，外面1天，里面5天，种菜养鸡5倍速，简直是超级加速器。有了这东西，别说拉帮套，当万元户都板上钉钉。林婉秋在外屋喊水开了，陆慈收敛心神，起身摘下墙上的老猎枪，检查枪膛撞针，翻出黑火药和铁砂，擦枪填药，动作虽慢却稳，不像个二流子，倒像个老猎人。装好枪，他摸出碗柜里最后2个硬的像石头的窝窝头，揣进怀里。林婉秋端着热水进屋，看见这架势，脸瞬间发白，急问他拿枪干啥。陆慈一口喝干热水，碗重重一放，只说了2个字：进山。林婉秋急了，带着哭腔说：大冷天山封了一半，能打着啥？那2个窝窝头省着还能撑1天。陆慈反问他：撑1天之后呢？一起饿死还是让他去求人？林婉秋僵住了。陆慈把火药袋子塞兜里，老猎枪往肩上一扛，走到门口手搭门框，回头看了一眼，逆着光身影像座山。他让他把锅刷干净，水烧好，等他回来吃肉。说完头也不回，扎进寒风里。林婉秋愣在原地，吃肉做梦都不敢想，可看着那个背影，他心里那股死灰竟真的冒出点火星子。出村往北3、5里就是苍龙岭云脉，深秋的风像刀子。陆慈深一脚浅一脚往林子里钻，身体太虚，没走半钟头就喘得厉害，但他咬牙没停，靠着老松树喘匀气，嚼碎半个窝窝头咽下。他蹲在枯树根下扒拉出一株半死不活的刺老芽，意念一动收进空间，意识沉入空间。那株刺老芽栽在黑土地上，枯黄叶片肉眼可见的泛绿，根茎像喝饱了水一样支棱起来。黑土加时间流速，简直是聚宝盆。陆慈顺手又挖了婆婆丁和车前草扔进去，冬天这新鲜野菜拿到黑市绝对有人抢。有了底气，陆慈端起老猎枪，菜有了，还得有肉。凭着前世记忆在林子里搜寻，他发现灌木丛边落叶被翻过，旁边还有没动硬的鸟屎，是野鸡。他猫着腰往前摸，50米后看见一只色彩斑斓的大公野鸡，正在扒拉虫子，体型3、4斤。慢慢举枪，枪托顶住肩膀，3.1线，准心套住野鸡，等风小，等他抬头。就在野鸡猛抬头的瞬间，一声巨响，草丛里扑腾一阵，彩毛乱飞，打中了。陆慈冲过去按住野鸡，入手沉甸甸热乎乎，这不仅是肉，更是在这个贫穷年代打响的第一枪。他把野鸡收进空间保鲜，但这只能解馋救不了急，要解决大姐的事得搞大的。重新装填火药，他朝深山坳走去，前方突然传来慌乱喊叫，几个村民连滚带爬的跑过来，喊着捅了猪窝了。顺着方向看去，7、8头黑乎乎的野猪在松树林乱窜，领头的公猪獠牙外翻，足有3、400斤，像推土机一样拱着土。村民吓破了胆，但陆慈没跑，在他眼里这哪是野猪，分明是一堆会跑的钞票，一座金山。那群野猪正在蹭松树油止痒，那是他们最放松的时候，而且那片林子是个死胡同。陆慈握紧枪，逆着逃跑的人群，悄无声息地摸了过去。几个村民连滚带爬窜过去，林子恢复死寂，只有野猪沉闷的哼哼声。前头是个葫芦口山坳，两边陡峭，中间稀疏松树林，一股浓烈骚臭味扑鼻。7、8头黑乎乎的大家伙聚在里头，领头的公野猪像座小黑山，正蹭着碗口粗的松树，树皮都秃噜了。这叫挂甲，蹭松油滚泥坑，皮厚的像盔甲，补枪根本破不了防，硬刚必死。陆慈目光锁定山坳入口，那里2边大石头，中间2米宽土路，是必经之路。他躲在大石头后，深吸一口气，手贴地面，意念一动，喊了声收。手掌下长宽高个1米的泥土凭空消失，切面平滑如镜。他连续收了3次，平整土路眨眼变成深3米的大坑，坑壁光滑坚硬。陆慈削了几根尖木棍插在坑底，做成死亡陷阱，随后掏出空间里经过灵泉滋润的野菜，翠绿欲滴，清甜味扑鼻，忍痛掰碎撒在坑底和入口做诱饵，最后用枯枝败叶伪装好坑口。一切布置完毕，他肺都快炸了，赶紧爬上旁边的老歪脖子树，端枪屏息等待。风一吹，野菜香味飘进松树林，正在蹭痒的公野猪停住了，大鼻子抽动，小眼睛瞪圆，周围的野猪也躁动起来，伸长脖子乱哼。领头公猪警惕地跺蹄子，没敢冲。就在这时，一头100多斤的野猪忍不住了，撒开蹄子就冲。有了带头的，剩下几头跟着一起涌过来，连老公猪也不甘落后。那头野猪冲到陷阱边，舔了一口野菜碎屑，全身颤抖，贪婪战胜了一切，后腿一蹬扑向铺满枯叶的平地，身后3头野猪挤成一团跟着冲来。陆慈默数3、2、1，哗啦一声脆响，地面塌陷，4头野猪向下
饺子一样栽进大坑，力气入肉声伴着凄厉惨叫响彻山谷。剩下的野猪吓傻了，老公猪急刹车掉头就跑，眨眼没影。陆慈溜下树冲到坑边，4头大野猪横七竖八，最大的起码300斤，另外3头每头也得150-160斤，加起来少说700-800斤肉。这不仅仅是钱，这是林晚秋的命，是大姐的尊严。她眼眶发热，伸手对着坑底喊了声收，坑底霎时清空，惨叫声戛然而止，空间角落里多了一座血腥扑鼻的肉山。陆慈一屁股坐在地上大口喘气，点了根烟，赢了，靠脑子，靠这宝贝。他起身掩埋陷阱，手按坑边动土喊出，土堆瞬间填回深坑，眨眼变成松软平地，踢了几脚枯叶踩石，一点痕迹都看不出来。天色已黑，大兴安岭的冬夜像张大嘴的怪兽，风呜呜响。陆慈拉低破棉帽遮脸，往山下摸，他一边走一边盘算销路。村里卖不动，人多眼杂，得去公社找周老四。这人是杀猪匠，背地里是最大的2道贩子，想一起赶收大货。半山腰肚子咕咕叫，他从空间里抓了把野枣，原本干瘪的姜枣变得饱满水灵，几颗下肚压住恶劲。远处传来手电光和民兵巡逻队的说话声，提到知青说闹了野猪精，要回去赶在下大雪前避风。陆慈躲在枯草后大气不出，等他们走远才松口气，一身血腥味没法解释，不能走大路。他果断钻进荆棘丛生的小毛道，绕过村子直通乱葬岗，穿过去就是周家大院。乱葬岗平日里邪乎得很，连野狗都绕着走，天黑的像扣了口大锅。风刮在枯树枝上乱叫，地上到处是鼓起的土包，有的露着半截烂棺材板，看着瘆人。陆慈深一脚浅一脚走在中间，连眉头都没皱一下，穷都不怕了，还怕鬼？走到离周家大院还有110米的枯树林，他停下脚，四周确认只有自己一人，意念一动，地上的雪堆猛地一沉，一头110来斤重的小野猪凭空出现，砰的一声砸在雪地上，激起一片血雾。这头是刚才那窝里最小，120斤，既能显出本事，又不会让人觉得邪门。陆慈弯腰抓住野猪后腿，咬着牙往肩膀上一扛，那股死沉的分量压得虚弱的2条腿直打摆子，但他硬是一声没吭，一步一步朝周家大院挪去。周家大院孤零零立在公社边上，院墙垒得高，上面密密麻麻插满碎玻璃碴子，屋里亮着昏黄灯光，隐约传来划拳喝酒的动静。陆慈走到大铁门前，没喊人，直接用拳头砸了3下，两重一轻，道上的规矩，来谈生意的。屋里动静瞬间停了，没半分钟，院子里传来急促脚步声伴着狗叫，随即被主人喝止。铁门上巴掌大的小窗拉开，露出一双阴狠的眼睛打量着他。陆慈没废话，把肩上的野猪稍微往上颠了颠，露出还在滴血的猪头，借着门缝透出的灯光，狰狞獠牙和黑乎乎猪毛看得清清楚楚。他说自己是北岗村的陆慈，山里弄了点硬货，想换几个钱给家里救济。问周老四在不在，声音很稳，不像个没见过世面的农村二流子。门里那双眼睛猛地睁大，血还没冻实的新鲜野猪让他当即撂下一句等着，随即把小窗一关，铁门哗啦一声开了。开门的是周铁柱，一身腱子肉把棉袄撑得紧绷，手里拎着把油汪汪的剔骨尖刀。陆慈扛着猪侧身钻进院子，屋里热气混着汗烟味酒味扑面而来。火炕上盘腿坐着3个5大3粗的男人，坐在最中间的是个光头，满脸横肉，脖子上挂着狼牙吊坠，眼神锐利如刀。周老四，这一片黑市的屠户大王。陆慈没怯场，把野猪砰的一声扔在屋子中间，震得地面颤了2颤，拉过板凳坐下，自报家门，说家里实在揭不开锅，冒死进山碰了碰运气。周老四没说话，眯着眼抽烟，给周铁柱使了个眼色。周铁柱蹲下用剔骨刀划了一下猪肚，又捏了捏猪蹄，随即抬头说是好货，还是热乎的，血都没凝，而且猪身上没枪眼，像是掉坑里摔死的。这话一出，屋里几兄弟看陆慈的眼神全变了，这年头能一人进深山不用枪就弄死野猪的都是狠人。周老四放下酒盅，鹰一样的眼睛死死盯着陆慈，随即咧嘴一笑，早听说北岗有个陆慈是个废物混混，今日一见，传言全是放屁。陆慈苦笑一声，没辩解，直接拱手请周老四给个实诚价。他没装大尾巴狼，也没虚头巴脑讨价还价，在这年代跟周老四这种人打交道，真诚才是必杀技。周老四从炕上下来，围着猪转了一圈，拍了拍猪屁股，随即开价：野猪肉发柴没去毛去内脏，不能按黑市价算，整猪1块钱1斤收了。这已经是看在他为家里救命的份上给的高价。陆慈心里迅速盘算，这价格公道，甚至比预期还高，省去了自己杀猪剔骨零卖的麻烦和风险，当即干脆答应。周铁柱和兄弟合力把野猪抬上大秤，号子喊得震天响，115斤。周老四拨弄算盘，最终报出92块，猪头下水不扣钱，算是交这个朋友。92块，陆慈心脏猛地跳漏一拍，他兜里原本只有26块8毛，这简直是巨款。周老四从怀里掏出一沓大团结，带着体温厚厚一叠，直接拍在陆慈手里，以后有这货别往别处送，直接来找他，有多少收多少。这是看上了这个供货商。陆慈攥着那把钱，手心全是汗，这不仅是钱，更是他以后在黑市立足的本钱。他收好钱，正准备告辞，周老四叫住他，从墙角扯下一块足有2-3斤的风干咸肉条子，直接扔了过来。家里不是揭不开锅吗？拿回去给媳妇炖白菜。陆慈接住那块咸肉，入手油腻腻的，咸香味直往鼻子里钻。他深吸一口气，重重点头，把咸肉往怀里一揣，转身大步走出屋子。出了韩家大门，外面冷风一吹，陆慈才感觉背后衣服都湿透了。刚才看着镇定，其实心里也慌，毕竟那是周家4户，真要黑吃黑，把他往乱葬岗一埋，谁知道？但他赌对了。摸着口袋里那沓厚厚的钞票，再加上怀里那块咸肉，陆慈嘴角咧到了耳根，92块啊！再加上空间里剩下的3头更大的野猪，好日子这回是真的来了。他抬头看了一眼天上被乌云遮了一半的月亮，随即把破棉袄裹紧，脚下步子迈得飞快。这回不用走乱葬岗了，要走大路，堂堂正正的回家。林晚秋还在等着呢。外面的天已经黑得像锅底灰，北风呜呜顺着房檐子往下灌，吹得窗户纸哗啦直响。屋里那盏煤油灯被挑到了最暗，豆大点的火苗在寒风里哆哆嗦嗦。林晚秋坐在炕沿上，身上裹着块薄被子，两只手死死绞在一起，指关节捏得发白。他没睡，也不敢睡。陆慈进山都1天了，山里是什么地方？那是阎王殿的后花园。大雪封山的季节，3-5个壮劳力结伴进去，碰上狼群或黑瞎子也是凶多吉少。何况陆慈手里就那把老掉牙的猎枪，连条狗都没带。要是他真有个3长2短，林晚秋感觉心脏像被一只冰凉的大手死死攥住，胃里早已饿过劲，但他感觉不到饿，满脑子都是陆慈临走时那个决绝的背影，还有那句等我回来吃肉。就在眼泪又要掉下来的时候，外屋那扇破木门突然响了
了一声，林晚秋浑身激灵，猛地从被窝里坐直，瞪大眼睛往外屋瞅，颤抖着问是谁，顺手抓起炕边那鞋底的锥子，死死攥在手里，手心里全是冷汗。没人应声，只有沉重的脚步声踩着外屋动土，一步一步往里屋逼近。里屋门帘被人一把掀开，一股裹挟风雪的寒气涌了进来，借着昏黄灯光，林晚秋看见一个高大的黑影堵在门口，浑身上下全是血，眉毛胡子上都结了白霜，怀里鼓鼓囊囊的，身后还背着个长条状的东西，像个刚从雪堆里爬出来的雪人。那黑影开口了，声音嘶哑，带着疲惫，却透着股让人安心的热乎劲。是陆慈。锥子当啷掉在炕席上，林晚秋几乎是从炕上弹起来，连鞋都顾不上穿，光着脚跳下地，两步冲到门口，一把抓住了那个全是血的男人，入手冰凉。那件破棉袄早就冻硬的跟铁皮似的，但真的是他。林晚秋一边哭一边在他身上乱摸，检查有没有少块肉，又哭又骂他吓死他了，还以为被狼叼走了。陆慈被媳妇这一下整得有点发懵，但心里是真暖和。他咧嘴一笑，伸出一只大手笨拙的在他后背上拍了拍，用脚后跟把门踢上，隔绝了外面的寒风。陆慈把猎枪摘下来挂好，狗皮帽子扔在炕梢，把林晚秋往炕上推了推，自个儿一屁股坐在炕沿上。林晚秋吸了吸鼻子，看着陆慈那张被风吹得通红的脸，虽然狼狈，但那一双眼睛亮得吓人，一点都不像以前的颓废样子。下一秒，一大块油纸包着的东西被他掏出来，重重拍在掉漆的炕桌上，震得煤油灯都晃了晃。紧接着，一沓皱巴巴带着体温的票子被他直接压在油纸包上，一沓大团结，还有几张5块2块的，厚厚一叠。屋里的空气瞬间凝固了。林晚秋傻了，直愣愣地盯着桌上那堆钱，眼珠子都不会转了。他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，平时花钱都是按分算的。他颤抖着问这钱是哪来的，怀疑陆慈去抢了供销社，急着让他把钱还回去，说那是掉脑袋的事。陆慈正等着看媳妇崇拜的眼神，结果被这盆冷水浇得哭笑不得，伸手在他脑门上轻轻崩了一下，说这是干净钱，是他凭本事挣的。他让他打开那个油纸包看看。林晚秋将信将疑揭开油纸，一股浓郁的咸肉香味混合着烟熏味瞬间炸开，红白相间的咸肉条子上面挂着亮晶晶的盐粒，肥肉部分透着光，瘦肉部分紧实红润。林晚秋喉咙不受控制的咽了口唾沫，伸手摸了一下，指尖沾了一点油星子，赶紧放进嘴里嘬了嘬，又咸又香，是真的。他猛地抬头震惊地问是哪来的。陆慈嘿嘿一笑，说今儿运气好，进山碰上一窝野猪，下了个套子抓了头小，100多斤，扛去公社卖给周老四了，卖了92块钱。这肉是周老四搭给他的。92块这个数字像个炸雷在林晚秋耳边轰隆炸响，他身子晃了晃，差点没坐稳，颤着声问是真的，伸手掐了一下自个儿大腿，疼，不是在做梦。陆慈看他那副呆样，心里酸酸的，以前日子过得太苦，这点钱就把人吓成这样。他伸出手，一把拉过林晚秋那只粗糙满是冻疮的手，把那沓钱一张一张整理好，郑重其事地拍在他手心里，再把他手指一根一根合上，让他紧紧攥住。他看着他的眼睛，语气前所未有的认真，说他说过有他呢，这个家往后不用他再去求人，让他把钱收好，明天去给大姐夫抓药，把那50斤棒子面的事推了，告诉赵媒婆咱家不缺那口吃的。林晚秋攥着那烫手的钱，眼泪终于决堤了，这回不是吓的，也不是委屈，是激动，是踏实。他扑进陆慈怀里嚎啕大哭，把头埋在那个满是烟草味和汗味的破棉袄里，好像要把这2年受的委屈全都哭出来。陆慈没说话，静静地抱着他，任由眼泪打湿衣襟，哭了好一会儿，林晚秋才不好意思地抬起头，眼睛红得像个兔子。陆慈替他擦了擦脸，调侃他再哭这钱都要让他哭湿了。林晚秋破涕为笑，赶紧把钱往怀里揣，又不放心拿出来数，数完用干净手绢包好，藏进炕琴肺底下，压了2件衣服才算完。林晚秋藏好钱，看着桌上那块咸肉，眼睛里直冒绿光，当即去做饭。陆慈大手一挥，让他切一半，多放粉条，今晚吃顿好的。没一会儿，外屋传来菜刀剁在案板上的嘟嘟声，还有风香欢快的呼哧声，那声音听在陆慈耳朵里，比什么戏文都好听。杨雪没舍得把咸肉全切，就切了巴掌大一块，但韩老四自家腌的肉，肥膘足有2指宽，切成薄片往烧热的锅底一贴，滋啦一声立马冒起青烟，荤油味瞬间炸开，直往鼻子里钻。酸菜下锅翻炒，吸透肥油变得油汪汪，加水下粉条，混合着肉香、酸菜香和大料味的霸道香气，顺着门缝窗户缝不要命的往外钻。就在陆慈肚子咕咕叫的时候，院门外传来一阵急促的拍门声，是个女声，脆中带急，还夹杂着吸溜鼻涕的动静。陆慈一听就知道是谁了，林晚秋的亲妹妹，她的小姨子林初念。这丫头今年18，正在隔壁村支清点插队，这么晚跑来，肯定有急事。林晚秋去开门，没一会儿领着个裹得像棉花包似的姑娘进来了。林初念穿了件洗得发白的军绿棉大衣，头上围着红围巾，只露出一张冻得通红的小脸，眉毛上都结了白霜，手里还拎着个装了2瓶水果罐头的网兜。她本来急匆匆进来，还没开口说话，鼻子就猛地抽动了2下，那双大眼睛瞬间瞪得溜圆，直勾勾盯着外屋那口冒热气的大铁锅，脚底下像生了根，挪不动步了，喉咙里咕咚一声咽口水，声音在安静的屋里特别响。林晚秋让他上炕，正好赶上饭点，林初念这才回过神，视线艰难从锅上一开，一眼看见坐在炕上的陆慈，眼神当即躲闪，缩了缩脖子，怯生生的叫了声姐。以前的陆慈是出了名的混蛋，他一直很怕他，平时见了面都绕着走，但今儿陆慈没像以前那样耷拉着脸，笑眯眯的招手让他上来暖和，问他这大冷天咋这时候跑过来了。林初念愣了一下，随即说他听说大姐夫那边病重，攒了2个月工分换了2瓶水果罐头，想给大姐送去，路过顺便来看看姐姐。其实他是担心姐姐，村里都在传陆慈要把大姐送去拉帮套，他怕姐姐想不开特意跑来，结果进门没见着姐姐哭天抹泪，反倒闻见一屋子肉香。林晚秋端着个大搪瓷盆进来，酸菜炖粉条冒着热气，上面飘着亮晶晶的油花，白花花的肥肉片若隐若现。他给每人盛了一碗，自己碗里全是酸菜和粉条，给林初念盛的那碗稍微好点，只有2块碎肉心。林初念看着自己碗里可怜的肉心，悄悄咽了口唾沫，低头就要扒拉酸菜。在这年代，好东西得紧着男人吃，这是铁律。啪的一声，陆慈把筷子往桌上一拍，林初念一哆嗦，手里的碗差点掉了，惊恐的抬头，以为这混蛋又要找茬。林晚秋也慌了，赶紧放下碗问是不是咸了蛋了。陆慈没说话，黑着脸把自己碗里那几块大肥肉一片一片夹出来，盖在林晚秋碗里，又加了2块扔进林初念的碗里，瞪着林晚秋命令2人都给他吃肉，说咱家现在不缺这一口，他光吃酸菜是嫌他挣不来钱，还是怕他养不起他。林晚秋看着碗里那几块颤巍巍的肥肉，
眼圈瞬间红了。以前别说吃肉，就是吃饭，许烨都得先挑好的吃完了，剩下的才轮到他。陆慈带头夹起一块肉塞进嘴里，嚼得满嘴流油，只夸周老四手艺好。他这一带头，气氛瞬间不一样了。林晚秋抹了把眼睛，夹起肉放进嘴里，油脂爆开的感觉让他觉得这几年苦日子都值了。林初念早忍不住了，见姐夫发话，夹起那块肉就往嘴里送，一口下去，纯正动物油脂的香味混合着酸菜酸爽，简直是人间美味。他感觉自己这辈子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饭，眼泪花子在眼眶里打转。陆慈把大搪瓷盆往他那边推了推，说锅里还有呢，不够再盛。一顿饭吃的风卷残云，一大盆酸菜炖肉，连汤都被林初念用窝窝头蘸着擦得干干净净，盆底光亮的能照人意。吃饱喝足，林初念瘫在炕烧摸着滚圆的肚子，他看着陆慈的眼神全变了，以前那是怕，现在是崇拜。能在这个年月搞到这么多肉，还让媳妇和小姨子敞开了吃，这才是爷们。陆慈靠在被垛上，脑子里突然动了个念头，前世记忆里林初念这丫头命也不好，就在今年冬天，再过10来天，知青点那边就要出大事，几个男知青喝多了酒，因为抢回城名额打红了眼，最后把屋子点了。林初念为了抢救大家复习高考的资料，冲进火场，被烟熏坏了嗓子，脸也烧伤了一块，原本能考上大学的好苗子就此毁，后来只能嫁了个瘸子，郁郁寡欢了一辈子。这事儿既然让他赶上了，就绝不能再发生。陆慈试探着问林初念在知青点住着咋样，听说那边挺乱的。林初念脸色变了变，叹了口气，说那屋子漏风不说，那几个男知青最近为了回城指标天天吵架，甚至动刀子，他们几个女知青晚上睡觉都不敢脱衣服，果然跟前世对上了。陆慈点了点头，看了一眼正在收拾碗筷的林晚秋，转头盯着林初念，语气不容置疑地说，那就别在那住，明天就收拾东西搬过来。西屋那间空着的厢房虽然冷点，但他明天就给盘个火炕，再糊层报纸，肯定比知青点强。林初念傻眼了，下意识看向姐姐，搬到姐姐家住，以前借她的胆子也不敢提，毕竟以前的陆慈连自己亲媳妇都嫌弃，哪能容得下个吃白饭的小姨子。林晚秋也愣住了，问家里这粮食够不够。陆慈说粮食的事不用他操心，他既然让人来就养得起。再说离恢复高考也没多长时间了，林初念在知青点天天担惊受怕，能复习好个屁。一提高考，林初念的眼睛猛地亮了一下，声音都颤抖着问陆慈怎么知道高考要恢复。陆慈斩钉截铁地说肯定恢复，就在明年。那股子自信让人不由自主地想幸福。他让林初念听他的，搬过来，白天帮姐姐干点活，晚上安心复习，缺书缺资料他想办法弄。林初念眼眶红了，看着眼前这个曾经让他避之不及的男人，突然觉得他变得像座山一样高大。在这个动荡不安的年代，能有人跟你说安心复习我来养你，这是多大的恩情。陆慈摆手打断他的感动，说明儿一早就推独轮车去接他，让他把书都带好，破烂行李能扔就扔，家里不缺那点破烂。正说着，陆慈突然感觉脑海里嗡的一声，空间波动比之前任何一次都要强烈。他下意识闭了闭眼，意识往里一探，只见空间那口水井旁边，昨天顺手扔进去的几块大青石竟然裂开了，厚重的石皮表面裂出一道细缝，里面透出一股幽幽的绿光，那是翡翠。不对，那光芒里透着的灵气比翡翠还要纯粹。这空间除了种地养猪，竟然还有化石为玉的能力。陆慈猛地睁开眼，强压下心里的惊涛骇浪。林晚秋见他脸色发红，关切地问怎么了。他随口找了个吃撑了的借口，但放在膝盖上的手紧紧攥成了拳头。明天接完林初念，得带上二虎去个地方了。前世好像听说过河心岛上除了野鸭蛋，还有人在那捡到过什么了不得的石头。要是这空间真有点石成金的本事，那万元户简直就是个起步价。他一把拉过被子，说明天还有大事要干，睡觉。第二天一大早，北岗村的公鸡还在扯着嗓子打鸣，陆慈就爬起来了。外面的雪停了，风还硬，陆慈在院里活动筋骨，浑身骨节咔吧作响。空间井水真是神物，昨晚喝了一瓢，今早起来神清气爽，身子骨比昨天强了不是一星半点，浑身憋着使不完的劲。前一天进山那几个时辰，几乎把这副虚弱的身子榨干了，换了旁人早就躺下起不来了。但陆慈现在站在冰凉的院子里，深吸一口冷气，胸腔里全是实实在在的力气，连那双常年冻得发青的手脚，今天也是暖的。这灵泉水的功效比他预想的还要厉害。灶坑前，林晚秋正在烙饼，白面掺棒子面，滋啦滋啦的响声混着麦香从外屋飘出来。在这个年月，白面掺棒子面的烙饼在村里也是难得的好干粮，寻常人家轻易拿不出来。陆慈走进外屋，林晚秋眼睛红着，却是笑着的。昨晚哭了那一场，今早的他像是换了个人，眼神里有了光，腰背也挺直了几分。他把一张热乎乎的烙饼递过去，问陆慈这就走了。陆慈接过饼咬了一口，真香。他点头说早去早回，不用他担心。林晚秋没再多说，转身又去照看锅里的饼，但嘴角是压不住的。昨晚那一沓钱还压在炕琴底下，那是真实的，不是梦。吃完饼，陆慈去院角把独轮车拖出来，蹲下身仔细检查了一遍车轮和轴承，车轴太涩，推起来吱扭乱叫。费劲不说，走10里地能把人的手磨出血泡。他从屋里摸出一小块猪油，顺手往轴上抹了一圈，猪油抹上去，推了推，动静顺耳多了，轮子转得又稳又顺。陆慈拍了拍手，把车推到院门口。雪后的早晨，天色蒙蒙亮，村子里炊烟陆续升起，几只麻雀在屋檐上蹦跳，北风把烟气吹得东倒西歪。这是北岗村普通的一个冬日早晨，和以前每一天看起来都没什么两样。但陆慈心里清楚，从昨天开始，一切都不一样了。陆慈推着独轮车，踩着昨夜新积的薄雪，脚步沉稳地往隔壁知青点方向走去。村道两旁是光秃秃的柳树，枝条上挂着白霜，风一吹哗哗轻响。路上偶尔碰见早起挑水的村民，看见他推着独轮车，都带着几分诧异，朝他多看了两眼。以前的陆慈是这村子里出了名的混不吝，天没亮就起来干活推车的事儿，跟他2个字挨不上脸。但今天陆慈没管那些目光，脚下不停，径直朝知青点走去。林初念还在那等着，还有那间漏风的破屋子，还有那几个随时可能闹出大事的男知青。昨晚那块石头裂缝里透出来的绿光，在他脑子里也没散去。河心岛的事要尽快安排上，眼下一件一件来，先把林初念接回来，再去找二虎，再去河心岛探探路。独轮车的轮子压过雪地，留下一道笔直的折印，延伸向前方。天慢慢亮了，知青点那几间破土房看着还没北岗村猪圈结实，房顶草秃了，窗户纸在风里哗哗抖，知青们冻得缩手缩脚，脸色菜青。林初念早收拾好了，就一个破铺盖卷和一大摞捆的死死的书。旁边刷牙的知青秦卫国，平时仗着城里来的眼高于顶，吐了口牙膏沫出言讽刺，嘲笑林初念攀上了高枝，连这么个混子姐夫都来接，看来书是不打算读了，要
回家生孩子去。这话太损，林初念气红了脸，刚要开口，陆慈把他拦住了。他把独轮车往地上一停，眼神冷得像冰碴子，笑眯眯地盯着秦卫国，话里带刺，读不读书是他的事，倒是他嘴这么欠，小心哪天走路摔断了牙，回城的名额可就落不到他头上了。秦卫国被那眼神一扫，心里莫名发慌，到了嘴边的脏话硬憋了回去，灰溜溜端盆进屋。陆慈把林初念的书搬上车，掂了掂，叮嘱他这都是他的命根子，推起独轮车出发了。回程路上，林初念小跑跟着，陆慈一边推车一边严肃嘱咐他，不管多穷书不能丢，这天快变了，以后世道靠脑子不靠拳头，这大学明年准开。林初念看着姐夫笃定的侧脸，心里那团火苗烧得更旺了。安顿好林初念，陆慈没时间温情，他揣了2个化肥袋子，拎起凿冰的铁镐，直奔王二虎家。二虎是发小，1.85米的黑铁塔，浑身腱子肉，正光膀子劈柴，一斧子下去，大腿粗的木墩直接2半。陆慈喊他跟着去发财。二虎眼睛一亮，把斧子一扔就要去拿猎枪，陆慈拦住他说不用枪，带2个麻袋就行，那地方全是宝贝，捡都捡不过来。两人顶着北风到了青龙江，江面渭泉风动，江心水流急的地方露着黑水，冒着白气，两岸芦苇花花响，风像小刀子刮脸。陆慈站在大石头上，指着200-300米外的核心岛，说那就是聚宝盆，野鸭蛋、野鸡、野兔，是个天然养殖场，而且当年还有人在上面捡到过金条和袁大头。二虎瞪圆眼珠子，又看了眼冒寒气的黑水，担心腿肚子转筋直接喂王八。陆慈不答话，掏出灌了空间井水的军壶让他先喝一口。二虎仰脖灌了一大口，眼睛直了，本来冻青的脸肉眼可见的红润，一股热流顺着胃窜向四肢，像喝了烧刀子，但更劲道，寒意全消，浑身燥热充满力量。陆慈也喝了一口，神秘地说这是山里神仙水，下水的本钱。二虎憨劲上来说干就干，谁怂谁孙子。两人脱得只剩裤衩，体内井水能量运转护住心脉。陆慈大喝一声，率先扎进刺骨江水，二虎紧随其后，两人像2条黑鱼破开薄冰，奋力游向那个充满诱惑的核心岛。2只木筏咣当一声撞在岸边乱石堆上，陆慈撑着木棍借力窜上岸，二虎爬随其后，牙齿打架发出咯咯脆响，鼻涕流出来直接冻成冰柱挂在人中上，但那双眼睛贼亮，死死拽着湿漉漉的大麻袋，跟拽着亲媳妇似的。两人钻进岸边枯柳林的凹坑里，大口喘白气，缓过劲才坐定。二虎迫不及待解开麻袋口，20多只野鸭野鸡软塌塌堆着，旁边破布包里鼓鼓囊囊全是野鸭蛋，裹了好几层干草防碎。满心得意地问陆慈自己手艺没丢吧，估摸着能卖30-40块。陆慈把压扁的烟扔给他，让他点上去驱寒，随即抓住自己那个麻袋底角，猛地往上一提，哗啦一声响，比二虎的大多了，东西劈头盖脸滚出来。野鸡野鸭论堆算少说40-50只，中间还混着几只肥硕大野兔，甚至有那只浑身长刺的大豪猪，体型吓人。最离谱是那些蛋，2个大袖管子塞得跟大腿似的。二虎一口烟呛进肺管子，咳得眼泪都出来了。看看自己那堆战利品，简直是地中地。他怀疑人生，问陆慈是不是长了3只手。陆慈踩灭烟头，随口说运气好，那边正好有个野猪拱过的坑，傻鸟都在里面避风，拿麻袋一堵一锅端。二虎脑子里这就是真理，感叹陆慈连老天爷都喂饭吃。陆慈打断他说分赃，他拎起那只最肥的豪猪，划拉了10来只野鸡野鸭和一大包蛋推到二虎面前，说这些归他。二虎摇头不肯要，说自己就干了那点活，哪能拿这么多。陆慈脸一板，说好有钱一起赚。二虎出力了还跳大江，这是该得的。豪猪肉大补拿回去给他爹炖了，剩下卖了修房顶，过年别让他爹再冻着。二虎眼眶红了，1.85米的汉子被戳中心窝，扑通就要跪下。陆慈一脚踹他屁股上，骂他少整虚的，男儿膝下有黄金，让他趁没人赶紧滚回家。二虎抹泪傻笑，答应了。两人重新分装，陆慈东西太多，衣服包一部分，麻袋塞满背身上跟座山似的，少说200斤，得亏空间井水护体，不然早累吐血。两人避开大路，村口分道扬镳。陆慈轻手轻脚推开院门，屋里灯亮着，林晚秋和林初念还在那鞋底。他没急着进屋，摸到西边仓房，把麻袋藏进柴火堆，意念一动，把活蹦乱跳的野鸡野鸭和蛋全收进空间，只留几只死野鸡和豪猪做明面收获。拍拍土，这才进屋。姐俩一脸期盼。陆慈把野鸡扔地上，说运气还行，又弄了点野味，明天再收拾，洗洗脚就睡。只字没提核心岛的事。洗漱完躺上热乎炕，听着林晚秋的呼吸声，陆慈意识沉入空间。这一看差点从炕上蹦起来，黑土地大变样，野菜婆婆丁长疯了，绿的发黑，透着生机。几株顺手挖的烂根野山参苗子，现在长成筷子粗，顶上还结了一串红彤彤的人参子，相当于外面长了10几年。再看那口井，几百条江鱼挤得密密麻麻，不缺氧反而鳞片发光，精神十足。一窝粉嫩小兔子才过1天就长出灰绒毛，跟着母兔啃野菜，这繁殖速度不用1个月就是超级养殖场。陆慈心满意足退出意识，抱着媳妇沉沉睡去。第二天一大早，一阵急促敲门声把陆慈惊醒，是邻居刘婶的大嗓门在门外炸响，喊着林晚秋在大队部晕倒了，老徐家出人命了。陆慈脑子嗡的一声，光脚冲出门。大队部门口，林晚秋瘫坐雪地，林初念哭着掐人中。陆慈冲过去抱住林晚秋，怀里人轻像纸，气若游丝。林晚秋绝望地抓着他衣领，声音颤抖：“大姐完了，徐明吐血，老徐家把人扔出来了，说是痨病。”林晚清没法子，正跟钱老三谈卖房，50块钱卖3间房，那是救命钱。说完又昏了过去。周围村民唏嘘，都知道钱老三是趁火打劫。陆慈胸口像堵了大石头，钱是记忆涌来。大姐就是这个冬天卖房流落街头，最后冻死在桥洞。他脸色阴沉，把林晚秋交给林初念和二虎，命令二虎看住嫂子，谁也别让他乱跑。随即转身冲进屋，掀开炕席，掏出100多块钱，舀了半袋白面，灌了壶灵泉水，推起独轮车，顶着风雪直奔10里外的徐家村。林晚清跪在雪地里，拽着钱老三裤腿哭求，嗓子都哑了，哀求他再多给10块，说徐明要吃药，孩子要吃饭，50块真不够。钱老三一脚踢开他，说破防漏风30都不给，让他带着死鬼男人赶紧滚。一沓零钱散落雪地，林晚清疯了似的去捡，一声暴喝如惊雷。陆慈满身杀气冲过来，一把拽起林晚清，看着大姐跪在雪地里捡那几枚散钱，他心疼的抽搐，走到钱老三面前，话还没说完，抡圆胳膊一巴掌抽过去，灵泉水加持的手劲大的惊人。钱老三原地转圈栽倒，脸肿成馒头，吐出2颗牙。陆慈一脚踩住他胸口，把卖房字据撕碎扬在风里，厉声警告这房子不卖，再敢打主意废了他。随手把一把零钱摔在钱老三脸上，钱老三被那见过血的眼神吓破了胆，连滚带爬跑了。陆慈扶着大姐进
进屋，屋里冷如冰窖。姐夫徐明瘦骨嶙峋，昏迷不醒，两个孩子冻得嘴唇发紫。陆慈把白面和100多块钱全塞给林婉清，说是干净钱。林婉清傻了，哽咽着问他该不会干了傻事。陆慈没解释，倒了半碗灵泉水给徐明灌下去，说是山里的偏方。2分钟后，徐明喉咙呼噜一声化开浓痰，呼吸平稳，死气散去，脸上泛起红润。林婉清捂嘴不敢相信。陆慈让他快起来，说长姐如母，以前是他混蛋，往后只要他有口吃的，绝不让他们饿着。姐夫的病他来管。他给孩子塞了2块糖，看着破屋子盘算。徐明是累饿出来的，灵泉水吊命加上营养能养回来，但得搞大钱。嘱咐大姐关好门窗。陆慈推空车离开，风雪小了，脚步沉重，但心里火热。斩断前世心结，浑身是劲。回到家后半夜，林晚秋已经醒了，颤声问大姐怎样了。陆慈说没事了，钱送去了，房子没卖。姐夫稳住了。屋里人长出一口气。二虎直挠头说还以为陆慈去杀人。陆慈说杀人犯法，但不想被欺负，手里得有硬货。他转头看向窗外黑夜，心里清楚，空间里的第一批蔬菜该熟了，明天该让黑市见识什么是独家生养。日子一晃过了3天，这3天里，陆慈白天帮大姐那边跑腿送米面，晚上回来就把自己关在西屋仓房里，说是收拾杂物，其实是进了空间。外面天越来越冷，老北风刮得昏天黑地，村里人嘟猫东不爱动弹，但陆慈不一样。此刻他的意识站在空间那片黑土地上，嘴巴咧到耳根子。外界过了3天，空间里实打实的过了半个月，黑土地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原本光秃秃的土地，现在一眼望去全是绿油油的一片，跟铺了层翡翠地毯似的。那几垄萝卜是之前拿发芽萝卜头埋进去的，如今一个个长得跟小孩胳膊似的粗，白白胖胖，半截身子露在外面，顶上缨子绿的发黑。野菜本来是给兔子当饲料种的，结果长疯了，车前草、苦麻子、荠菜密密麻麻挤在一起，比外面庄稼都壮实。陆慈蹲下，随手拔了根大白萝卜，在大水缸里涮了涮，直接一口咬下去，清甜带微辣的汁水瞬间在嘴里爆开，脆甜水灵，比供销社的国光苹果都好吃。在这大雪封门，连白菜土豆都快冻成石头的季节，这一口鲜嫩多汁的萝卜，神仙都换不来。吃完萝卜，他把目光投向篱笆墙那边，几只从河心岛抓回来的大母兔子肚皮已经瘪，旁边干草窝里一团团粉嫩嫩刚长出绒毛的小兔子正在拱来拱去，滋滋乱叫。粗略一数，光小兔子就得有30-40只，加上大兔子，篱笆圈里足足50多张嘴，这繁殖速度1个月能从几只变成几百只，光卖兔肉兔皮都能数钱数到手抽筋。但眼下得杀一批，不能让这帮兔崽子把野菜活活。陆慈意念一动，锁定几只不生崽的老公兔，让他们双腿一蹬晕了过去，提出来扔到一边，今晚就是下酒菜。陆慈找来几个大金条筐，意念覆盖过去，熟透了的萝卜野菜自动从土里跳出来，抖干净泥，乖乖飞进筐里，码得整整齐齐。没一会儿，3大筐装满，一筐大白萝卜足有110斤，一筐鲜嫩荠菜和婆婆丁，一筐嫩葱和小青菜，绿得让人眼馋。陆慈心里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，这年头肉虽然金贵，但只要有钱有票总能买到。可这一口新鲜蔬菜是真正的有价无市，就算是当官的，大冬天也就只能啃酸菜帮子和冻白菜。要是谁家能端出一盘绿油油炒青菜，那简直是神仙待遇。从空间里变戏法似的掏出一把绿油油的荠菜，陆慈随手扔在林初念的复习资料旁边。林初念吓了一跳，等看清那是啥，直接尖叫出声，声音都变调了，抓起那把菜凑到鼻子底下猛闻，那股子清香味直冲脑门，他激动的脸都红了，问这大冬天雪都半尺厚的地都冻裂了哪来的？林晚秋也凑过来，看着嫩的能掐出水的荠菜，下巴快掉地上了，说除非是把龙王爷的花园给扒了。陆慈早想好了说辞，神秘兮兮的说在山里发现了个温泉眼，那地方地热气足，周围不落雪，长了一圈这玩意儿，顺手给薅回来了。随即叮嘱姐俩，这事儿给他烂在肚子里，谁也不能往外说，让人知道咱家吃这毒食容易招红眼病。姐俩把头点得跟小鸡啄米似的，安顿好家里。陆慈换了身厚实衣服，把猎枪藏在柴火堆，靴筒里别了把剔骨尖刀防身，把3个大筐搬上独轮车，上面盖了厚厚干草，再压2床破棉絮，看着就像拉了一车草料。随口说去城里卖皮子，推车出门。二虎正好在村口溜达，看见陆慈推车出来，屁颠颠跑过来要帮忙。陆慈拦住他，说在家好好伺候他爹，照看着家里，要是有人打听他去哪，就说进山了，不知道啥时候回。二虎一听立马严肃起来，把胸脯拍得砰砰响，说只要他有一口气，谁也别想进陆慈家院子一步。嫂子和小姨子要是少根头发拿他试问。陆慈拍了拍他肩膀，从兜里掏出2块钱塞给他，让他给他爹买瓶酒喝，不由分说转身上路。从北岗村到县城有30多里地，陆慈身体经过灵泉水改造，推着几百斤的车脚下生风，走得比驴车都快。天快黑时，县城那灰蒙蒙的轮廓出现在眼前，几根冒着黑烟的大烟囱在夕阳下格外壮观，空气里弥漫着煤烟味，那是金钱的味道。他找了个没人的胡同把车停下，确认货物依然水利，随即直奔城北钢铁厂家属院附近那个叫鸽子市的地方，那里有几千号端着铁饭碗的工人，手里有钱肚子里却有水，才是这批蔬菜最好的去处。陆慈找了个路灯死角的背风墙根停住，没有吆喝，真正的老手都是东西往那一摆，等识货的人自个儿凑上来。他只把盖在筐上的棉絮掀开一条缝，仅仅这一条缝，一股子浓烈辛辣却带着无比清新的葱香味瞬间顺着风飘了出去。在这满大街煤烟味和烂白菜味的冬天里，就像往滚烫油锅里扔了把嫩葱花，是勾魂的钩子。一个胖大婶猛地停住脚，鼻子使劲抽动2下，顺着味儿看见了蹲在墙根的陆慈，2步就窜了过来，借着远处微弱路灯光，死死盯着筐里那抹翠绿，问是小葱还是鲜的。陆慈把棉帽压得更低，声音低沉说好眼力，是刚从暖棚里摘下来的，不仅有葱还有水萝卜、婆婆丁、荠菜。随即把棉絮全掀开了，周围几个正转悠的人眼神瞬间被吸住了。3个大筐里，一筐红皮白肉带着翠绿缨子的水萝卜，一筐叶片肥厚的荠菜和婆婆丁上面还挂着水珠子，最后一筐是扎得整整齐齐的小葱和白白胖胖的大葱白。这绿意盎然的画面在灰白色的冬天里简直比黄金还耀眼，七嘴八舌的凑上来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。胖大婶急了，生怕被人抢先，护住那筐葱问咋卖。陆慈伸出一只手比划了个数字，1块钱1斤，不要票。周围人倒吸一口凉气，嫌贵的开始起哄。陆慈也不恼，随手拿起一根水萝卜，咔嚓一口咬掉半截，嚼得嘎吱响，清脆的咀嚼声混着肆意的萝卜清香，直接把起哄的人噎了回去。说嫌贵去供销社
买5分钱1斤的冻萝卜，他这是独一份的鲜货，1块钱谢绝还价。胖大婶家里男人是8级钳工，工资高，心一横掏出2块钱，要了2斤葱2斤萝卜，说今晚回去包饺子馋死隔壁老王家。这一开张炸了窝，周围那些嫌贵的人从众心理和馋虫瞬间占了上风，无数只手伸过来，要荠菜的，要萝卜的，要婆婆丁的，钱票往陆慈怀里塞。他一边收钱一边称重，脑子好使算账快的跟计算机似的，谁也别想占便宜。那几只肥兔子和野鸡更是还没摆稳，就被一个穿中山装的干部模样中年人包圆，说明天招待所要来客，直接扔下2张大团结，连零钱都没让找，提着5、6只猎物心满意足的走了。不到1个钟头，满满当当的3大筐蔬菜连根葱叶子都没剩，连最后那点萝卜缨子都被一个老头拿2毛钱买走，说是喂鸟。陆慈见动静闹得有点大，赶紧收摊，7拐8拐钻进几条黑胡同，确定身后没尾巴，找了个无人死角停下。借着月光，他把揣在怀里那鼓鼓囊囊的一堆钱全掏出来，手都在抖，一张一张数完，435块8毛，光是这一晚上的买卖，顶得上他爹10年的工资，再加上之前周老四那边的钱，身家已经超过了500块。陆慈把钱分成3份，分别藏在贴身衣兜、裤衩暗袋和鞋垫底下，推着车直奔县城中心的百货大楼。一进门，售货员们仰着下巴织毛衣聊天，对进来的顾客带搭不理。陆慈径直走到日化柜台，要了2盒铁盒有益雪花膏，售货员眼皮都没抬，说要工业券还得2块5一盒。陆慈把1张大团结连着几张工业券直接拍在柜台上，让他再拿5盒隔离油。那售货员被这气势震了一下，手里毛衣针差点掉了，诧异的看了他一眼，才慢吞吞站起来拿货。买完雪花膏，陆慈转到文具柜台，要了1整套数理化自学丛书、2支英雄钢笔、2瓶墨水、1捆大眼草本子。老售货员说这书可不便宜，陆慈说知识无价，付了钱把那厚厚一摞书抱在怀里，心里踏实，这是给林初念的，明年的大学他稳上。最后去食品柜台把剩下粮票全用了，买了1袋精白面、10斤挂面、2瓶冰封汽水，还给二虎他爹，带了2瓶二锅头。从百货大楼出来，独轮车上虽然空了筐，但挂满了大包小包。陆慈推着车走在回村的大路上，风依然很冷，但心里像揣着一团火。回头看了一眼身后那座灯火阑珊的县城，这一趟不仅赚了钱，更是看清了这个时代的脉搏。只要胆子大，只要手里有货，这遍地都是黄金。回到家已经是深夜，院子里灯还亮着。陆慈刚把车推进院子，房门就开了。林晚秋披着衣服跑出来，一脸焦急，说二虎跑来好几趟了。陆慈笑着把装雪花膏的小盒子塞进他手里，说给他的。林晚秋借着月光一看，惊呼出声，嘴上埋怨花这么多钱，手却爱不释手的抹撒着那铁皮盖子。陆慈又把那一摞书递给从屋里探出头的林初念，说是他的葵花宝典。林初念愣了一下，接过书一看，封皮数理化自学丛书，随即发出一声尖叫，划破夜空，抱着那摞书在院子里直蹦高，眼泪哗哗的流，说这书他想买好久了，书店早就断货了。陆慈靠在独轮车上点了根烟，看着满天繁星，这一刻他觉得自己重生回来的意义就在这儿。但还不够，这几天他发现空间篱笆墙外的黑雾散去了一些，露出一片新的灵璧，而且深山里大雪封山前大伙都得出来觅食，尤其是上了年份的老山参，还有价值连城的紫貂皮。他吐出一口烟圈，眼神里闪过野性的光芒，这500块是本钱，下一票要给这个家打下几辈子吃喝不愁的江山。这天说变就变，昨儿还能见日头，今儿一大早天阴的跟就铁锅似的，北风闷声闷气憋着大雪。陆慈拎着2瓶二锅头和1只肥兔子推开了二虎家的门，一股汗烟味混着膏药味扑面而来。二虎他爹老猎人王铁山正揉着裹了羊皮护膝的伤腿，见着二锅头眼睛亮了一下，随即抬头看了看天，说话直截了当，那云彩往南压，不出2天就是白毛峰，畜生都饿急眼了，进去就是送点心。二虎也急，说他爹腿比大喇叭准，让陆慈别去了。陆慈看着阴沉沉的天，摸了摸兜里那500块钱，心里盘算的清楚，盖大瓦房，供林初念上学，养好林晚秋的身体，这点钱只是开头，空间黑土地需要更值钱的东西才能打开新的局面。他抬头平静地告诉王铁山，他知道厉害，不往死路钻，就在老林子边转转，他有数。王铁山看着陆慈那双平静如潭水的眼睛，沉默片刻，叹了口气，让二虎把他压箱底的追风靴拿出来，一双乌黑发亮的老野猪皮靴，去了乌拉草，钉着防滑铁掌，沉甸甸的递到陆慈手里。王铁山只说了一句话，穿上，跑得快，不透水，命只有一条。陆慈摸着那双靴子，没多说虚话，只说谢了，等他回来给王铁山弄虎骨膏药。回到家，林晚秋脸色沉得像水，说王婶说要来大暴雪，家里有钱了他还图啥？陆慈按住他肩膀，眼神里透着野心，说这点钱不够，他想让他坐小轿车住楼房，想让他们的孩子喝牛奶吃面包，让他去准备干粮，多烙死面饼，咸肉全带上。林晚秋抹着泪去了外屋，这一天烟囱一直冒烟，他把剩下的白面全拿出来烙饼，加油酥盐花，咸肉片包了一层又一层，甚至拆了自己新棉袄给陆慈续棉花。林初念翻着医书，弄了9泡姜片和辣椒给陆慈擦腿防冻。晚饭气氛沉闷，陆慈干了杯酒，让2人别丧着脸，说他是去进货不是送死，嘱咐在家看好门，除了他和二虎谁也别开。夜深了，陆慈躺在炕上，林晚秋紧紧贴着他，意识沉入空间，黑土地上大蒜辣椒长势喜人，边缘灰雾褪去，露出小山轮廓，树干扭曲，叶片发红。陆慈意念延伸过去，老人刺痛，等级不够，得弄点有灵气的东西才能撬开这片新区域。深山老林藏着几千年的秘密，百年老餐，玉石原石，或许能给空间带来更大的惊喜。凌晨4、5点，天黑如墨，风声死寂。陆慈穿上野猪皮靴和加厚棉袄，背上猎枪，别着尖刀，怀揣灵泉水、干粮、咸肉全收进空间保温。他亲吻了一下熟睡中林晚秋的额头，轻手轻脚出门，寒气扑面，他调动灵泉热流暖身，推开院门，院门口蹲着个黑影，是二虎，眉毛结着白霜，手里拿着把大斧头，说他不放心，他力气大，能帮忙背东西挡黑瞎子。陆慈鼻子一酸，骂他滚犊子，说去送什么人头，让他给自己看好门，少块砖扒他皮。二虎傻笑着说3天没回就带全村去找他。陆慈说用不着，3天后等着吃熊掌。随即大步流星走向连绵大山，身后灯火渐渐远去，面前是危机四伏的苍龙岭。暴风雪要来了，真正的猎人要在封山前完成最后的收割。进了老林子深处，天是黑锅，红松白桦遮天蔽日，风在树空里怪叫像冤魂哭。许夜深一脚浅一脚踩在积雪里，这是老猎人都不敢来的地方。他穿着野猪皮靴，意念探路避开雪窝子，灌口灵泉水，浑身像个小火炉。
足。根据前世老把头吹过的牛，被阴颇有100年棒槌。陆慈把意念像蜘蛛网一样撒出去，在林子里转悠了大半个钟头，脑子里始终没有想动。正要换个方向，突然空间猛震，比在核心岛时强烈10倍，震得他脑壳发麻。有了，陆慈循着感应冲向左前方一棵枯树根，扒开积雪，露出几片枯黄叶子，典型的五品叶。50-60年的老山参，心脏狂跳。这年代老山参是救命神药，价值无法估量。他从怀里掏出鹿骨签子，小心翼翼地拨开周围洞土，参参刚露出一截，背后炸响一声惊天咆哮，腥臭热浪直喷后脑勺。陆慈本能前扑翻滚，一只磨盘大的黑熊掌拍碎了他刚刚蹲过的老树根，轰的血沫四溅。他翻滚起身，回头一看，2米多高的黑瞎子，饿得眼睛发绿的成年公熊。宝贝旁边果然有守护兽，距离太近，猎枪根本来不及用。黑瞎子人立而起，巨大的身形挡住了林间微弱的天光，再次扑来，速度快得惊人，跑不过也打不过，正面硬刚是死。陆慈没有后退，眼神反而冷了下来。就在那只熊掌即将拍碎天灵盖的瞬间，他迎着黑瞎子猛地伸出右手，意念全开，一声出，空间打开，核心岛收进来的几百斤大青石凭空出现在熊头顶正上方。泰山压顶，轰隆一声砸石，大石头结结实实砸在黑瞎子脑门上，凄厉的惨叫响彻老林子。黑瞎子被砸得眼冒金星，跪倒在地，头骨裂开，黑色血液直流，还在疯狂甩头。陆慈箭步冲上，剔骨尖刀寒光一闪，扎进眼睛直通脑髓，手腕一脚，黑瞎子剧烈抽搐，轰然倒地，黑色血液喷了陆慈一脸。他喘着粗气，眼神凶狠，赢了，靠脑子，靠空间，灌了口灵泉水恢复体力，这可是真正的大户。熊掌熊胆在这年代无价之宝。陆慈对着黑瞎子尸体喊了声收，尸体瞬间进了空间。转身，他重新蹲下，用鹿骨签子小心翼翼地起出那株5品叶老山参，连土带根送进空间黑土地，空间灵气瞬间沸腾。老参慢慢舒展叶子，参子鲜艳欲滴。陆慈仰天长啸，声音在老林子里回响。这一趟顶别人干几辈子。收好老山参，陆慈抬头看了看天色，老林子里的光线已经彻底变了，不是正常的天黑，而是那种压抑的铁灰色，像有人把天幕换成了一块巨大的铁板，低低的压下来，树梢都在风里发出不祥的嘶鸣。王铁山说的没错，白毛风来了。第一阵狂风卷着雪沫子横扫过来的时候，陆慈正站在那棵起了老参的枯树根旁边，雪沫子打在脸上像细针扎皮，转眼间林子里的能见度就从几十米缩到了10几米。寻常人碰上这天，站在原地都是死，更别说找路下山。但陆慈不慌，灵泉水在体内烧得旺，寒气一层一层被顶回去。他调匀气息，把棉帽子拉到最低，口鼻埋进棉袄领子里，扭头变了变风向，抬脚就走。暴风雪越来越大，风声从树空里钻过来，呜呜的向老林子在哭嚎。能见度跌到了5-6米，脚下的积雪越来越深，一脚踩下去没过膝盖，拔出来又是一脚。陆慈就这么走着，一步也没停，意念在前头探路，避开雪窝子和冻透的湿地，走最稳的路线。灵泉热流每隔一段时间涌出来，暖一暖四肢，保证手脚不失去知觉。饿了从空间里摸出一块咸肉饼咬2口，渴了仰头接几口雪水，就着灵泉一起压下去。这一走就是一整夜。第二天黎明，天光从厚厚的云层里挤出来，把积雪染成了灰白色。暴风雪还没停，但已经从昨晚的狂暴变成了绵绵密密的小雪，纷纷扬扬的往下落。北岗村大柳树的轮廓出现在前方，陆慈这才停住脚，长长的吐出一口白气，浑身上下全是雪，眉毛胡子都结了白霜，棉袄外层已经被冻成了硬壳，野猪皮靴上糊着一层冻实的泥雪，走起来沉甸甸的，但腰杆笔直，脚步稳当，跟昨天出发时没什么两样。苍龙岭留不住他。大柳树底下，二虎正拿着把大扫帚清扫昨夜积雪，扫得呼哧带喘，棉袄背后都湿透了。一抬头看见那个从风雪里走出来的人影，二虎扔了扫帚就往前冲，嗓子都劈了，喊着陆慈的名字，说真的是他，把他吓死了。陆慈站定，说苍龙岭留不住他，顺手从空间里掏出一条昨天顺路打的傻狍子后腿，直接扔给二虎，让他拿回去给王铁山炖了下酒。二虎接住那条腿，掂了掂，足有10来斤，当场竖起大拇指。陆慈没多寒暄，拍了拍二虎肩膀，转身朝家的方向大步走去。院子里的炊烟早就升起来了，细细的一缕白烟顶着风雪往上钻，在灰白的天色里显得格外有生气。陆慈站在院门口，摸了摸胸口，老山参还在，通过棉袄感受得到那股子若有若无的温热灵气，那是他从苍龙岭深处带回来的东西，是空间打开新区域的钥匙，也是这个家往后几10年的底气之一。他摸了摸眉心，前所未有的踏实，也前所未有的豪情。高考要来了，改革开放要来了，开饭店、办工厂、搞养殖，那都是后话，但每一件事他都已经在心里排好了顺序。他只是个重生回来的猎人，但他要成为这个时代真正的弄潮儿。吱呀一声，院门被他推开了，林晚秋就站在院子里，手里还攥着那把扫雪的笤帚，显然是一大早就出来清扫积雪了，但扫到一半停住了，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就站在那里往村口方向看。看见陆慈推开院门的那一刻，他愣了不到1秒，随即把笤帚往雪地里一扔，冲了过来。他没穿棉袄，就那么薄薄的一件夹袄，光着手冲进陆慈满是冻雪的怀里，哭出了声，哭得很用力，是那种压抑了很久才决堤的哭声，把这2天担惊受怕的劲儿全哭了出来。陆慈一只手扶住他后背，任由他把眼泪蹭在他那件冻成硬壳的棉袄上，没有说劝他别哭的话，也没有嫌他啰嗦，就那么站着，像棵树一样稳。雪还在下，细碎的雪花落在他们肩头，落在院子里，落在那根扔在雪地里的笤帚上，无声无息。屋里，林初念听见动静，掀开门帘探出头来，看见这一幕，悄悄缩了回去，把门帘放下，没有出声，进了屋。林晚秋烧了热水，陆慈洗了脸，喝了大半碗滚烫的姜汤，这才感觉彻底活过来了。他把空间里那株老山参取了出来，连着补放在一个破碗里，让林晚秋收好，说这是好东西，轻易不动，留着救急用。林晚秋不识货，但看陆慈说话的神情，知道这东西重要，仔仔细细包了3层布，压进炕琴最底下，比放钱还郑重。林初念端着热粥进来，脸上是藏不住的欢喜，说知道他肯定能回来。话说出口，眼中却也泛着水光。陆慈喝了粥，把碗放下，看着这一桌子简陋却热腾腾的早饭，看着林晚秋和林初念，心里那块石头彻底落了地。前世他把这2个人推进了深渊，这一世他亲手把他们拉了回来。窗户纸还是破的，墙皮还是掉渣，但灶坑里有火，锅里有粮，炕席底下有钱，空间里有山餐，黑土地上有菜，井水里有鱼。这日子往后只会越过越亮堂。饭后，陆慈意识沉入空间，老山参种进黑土地之后，空间发生了变化，那片边缘的灰雾消散了大
大半，露出了一片完整的林地，树干苍劲，枝叶虽然枯黄，但根茎深扎在黑土里，灵气充盈，隐约能感觉到那片林地下面埋着什么不得了的东西，只是眼下还探不进去，需要等空间再升一升级。而那株老山参，不过在黑土地里待了一晚，已经比昨天壮了一圈，叶片舒展，参须蔓延，顶上那串红彤彤的参子又多了好几颗，按这个速度，用不了多久就是真正的百年老参，在这年代拿出去能换一座房子。空间里，大黑熊的皮毛和熊掌、熊胆都完好无损的躺在一角，腥味被封存，一点都没有散。那熊掌少说有10来斤，熊胆更是稀罕物，卖给懂行的人。这一头熊顶得上他在鸽子市摆好几个月的摊。再往角落看，那几百条江鱼在井水里依然精神抖擞，兔子窝又热闹了一圈。黑土地上那批野菜绿得发亮，等着再收一茬。陆慈退出意识，长出一口气，这才是真正的底牌。林晚秋收拾完碗筷，坐在炕上的鞋底，旁边的林初念已经摊开书复习，嘴里小声默念着什么，眉头蹙着，神情认真。陆慈靠在背斗上看了一会儿，叫住林初念，问他高考的准备到哪儿了。林初念说语文和政治有把握，就是数理化落下太多，那些年没学，现在捡起来费劲。又高兴地说幸好有了那套数理化自学丛书，比他在知青点借来抄的残缺笔记强多了，估计再扎实复习3、4个月，有希望冲一冲。陆慈点了点头，说3、4个月够了，让他不要想别的，这个家的事有他，让他就管好自己那本书。又说再过些日子，他想办法去城里找找有没有退休的老教师愿意补课，让他能有人指点。林初念捧着书，用力点头，眼神亮得像星星。林晚秋手里的鞋底停了一停，悄悄抬头看了看陆慈，又低下头去，嘴角压着笑。屋子外面风雪还在下，北岗村还是那个一眼望到头的穷村子，但这间不足20平的土屋里有火有粮有读书声，有人在为未来打算。陆慈重新闭上眼睛，心里一片清明。大雪封山是这个冬天的终点，也是新的开始。等春天一到，黑土地解冻，改革开放的风吹进这片土地，他早就备好了良种，备好了方向，备好了所有人都还没来得及看见的机会。这一世，他不会再做那个丢了家人的混子，他是北岗村的猎人，是苍龙岭没留得住的人，是要带着这一家子往后几十年都站着走路的男人。风雪再大，天会亮。